今日过了门，你就是李平侯夫人。记住，妻若无危，妾便有胆。你既已嫁入徐家，便要遵守家规，安分守己。前世既往不咎，你和元娘的所为，我不会容忍第二次。别忘了你大姐的遗言。既然侯爷认定是如此，那我听侯爷的便是。只要有我在，我一定不让侯爷薄待了你。多谢太夫人关怀。青爷，是十一娘和永平侯的洞房花烛夜，你一定要这样看着我。别。